挑战北京2环70年老牌西餐厅，168元，俄式自助。带南方人体验北京人的西餐回忆，各种俄式风味特色菜随便吃，刺身、烤牛、羊排不限量，看看哥俩这顿吃的够不够硬。这块有难度啊，卡这儿了。它是蹭着了，前面那车是蹭着了。掉了一块皮。叶子板。俯瞰视角，哎呦，这比玩游戏还难。这玩意儿比我都矮，兄弟。道路900条，干饭店，大头。我小白，今天吃一个俄餐自助是吧？不容易，不容易。这给外边停车挺力竭了。前段时间看那个程飞老师吃，老香了。就这块了。对，没错。您好，这块爷爷奶奶比较多。哇，你看这个大采光窗，还挺大的。这块就很欧式，你看。没错，谢谢你。奶油蘑菇汤、红菜汤、素米羹。重点有你喜欢的叉烧。麻菜还有意面，是比那个食品上面看着要短啊。哦，是吧？但是他老大个了。谢谢。我最爱吃朴实无华的蛋炒饭，烤的牛羊排应该是。有那么一点点震撼。师傅煎的火星子都快出来了，香酥鸭配炸薯饼，披萨朴实无华，已经空盘了。哇，抢这么快！烤杂拌，这我有兴趣啊。哇哦，这是普罗旺斯烤时蔬，龙利鱼。See you tomorrow。这是啥？烤蜗牛吗？培根鸡肉卷，兄弟，还得是美食博主啊！黄油土豆泥儿，红烩梨肠啊！哎，我超爱这泥肠，像猫耳朵这形状。意面沙拉，白我最喜欢的糯米藕，这不是木耳吧？啊，枣。这是俄式土豆沙拉，这叫华道夫沙拉，一口一个，这应该是。头我感觉一口仨。三文鱼，哎，就得看这个纹路清晰的，小白边多的。哇，会挑啊，白我，不愧是美食博主。馋这个有一段时间了。这边是水果。这顶棚遮上了是吧？没有刚才那么亮了。哇，上新了，罐的颜色都变了。这看着跟佛跳墙似的，这罐一翻炸，这我特地给白安排的这个。就听这声音，有没有助眠的那个感觉？你这会儿你摸麦克风干啥呀？我想的是把这个声音给录进去，投入来点这个老北京黄豆汁，太优雅了。悬着荡啊。又是元气满满的一天呀！哇，直接解开封印。哎，你别说，背景很搭啊，就像我们家那床一样，像不像？赶紧尝尝这个很难拿到的这个焖灌牛肉啊！这是比较经典的这个俄餐，你优雅，拿个小叉。你看一吃西餐嘚瑟的，哎，有没有还没有吃晚饭家人们？来一口吧。当时看程伟老师吃这个，我真的就是馋这个，太香了。它这个是番茄味吗？就是有一种吃那个乐事薯片红烩的那个味道，对，就那个感觉啊。但是把里头那个牛肉具象化，有瘦有肥，肥的那块是那种肥而不腻的，还挺好吃。不敢想象这玩意儿盖个饭得有多香。咸酸甜的那种口感，汁儿酸的相得益彰，刚刚好。汤汁口不重。是的。刚才我都喝了2口这汤汁。羊排、牛排刚烤出来的，每次只能领那么多啊，可以随便领，倒是。咱这北京孩子要面，是不是？你看吧，所以得蘸点这个辣椒面。这么酱面不够吃。来一口吧，家人们。这酱烤出来就是香。这羊排不错，它外壳脆，但是里面却不硬。唯一美中不足的是我拿少了。咱得优雅起来。还是就这护球手得。反正我做饭着急，我吃饭着急。说回吃自助，人家说跟单点似的。关键头假动作太多了，它这牛排也不错，它是全熟，但是它口感不是那种韧的。对，这其实有2种东西啊，烤鱼还有烤杂拌。哎，这俩肯定是烤鱼。验证一下，哇，不愧是美食博主。看见没？龙利鱼，这上面是一层奶油跟芝士。什么叫做均匀？单从肉眼都看不见里头，就跟赌石一样就知道了。再来一口吧，家人们。好吃的没话说了，好烫的没话说。非常重的这种芝士的奶香，然后龙利鱼是那种淡淡的咸香，这里面那层有点像蛋挞味儿呢。是的，而且这模子也像蛋挞，大号的有肉的蛋挞，甜味儿稍淡，主要是那种咸香，啥都有啊，这里杂棒子这是，有些肠啊，什么这肉啊那肉啊，还有蘑菇。没那么烫，这个没那么烫。你想看着我烫一下是吗？但是你没发现我刚才已经给搅开了吗？还晾了一小块，不是吃一堑再吃一堑了。还有煮鸡蛋的，这是鸡蛋白，够杂的，这也适合盖个饭。
这盖饭就更偏西餐了。我发现了，白肉每次吃自助是这样的，他拿的不多，每样啊，先尝一尝，最后看看哪个适合盖饭。哎，老吃鸭。蛇门的这个经典就这么快被你摸清楚了？耳濡目染也那么长时间了。三文鱼，哎，北京辣王，我也挑战一下。我妈就说了，我这干啥事儿就最爱搅和。说的没错，知子莫过母。但是兄弟，我又是那么懂你，那这又何尝不是？我更懂你，是不我懂你，你并不懂我，我懂你。其实我现在懂你。哇，我专门挑的肥肥的，鱼腩比较多的。哎，等，说，他说你这是自助，你着什么急呀？来一口吧，家人们。一口一盘，不是这么设置的吗？确实里头搁了一些山葵酱，有些汆，但是小山葵酱难不倒北京辣王。我吃一块，大家说我懂不懂头肉吧？就这一口，谁想吃？过分了啊！不是辣，撒油，俄式叉烧。俄罗斯那儿有叉烧吗？应该完全不懂俄菜。这点就不行了吧？你像我这么知识渊博的，我也不太懂。适合盖饭，就适合就饭吃。是逼到陶师傅就饭。一会儿问问他这有没有白米饭。有白，但是不一定有米饭。我刚才看那上头，我以为是金针菇呢。啊，香菇啊，写着香菇，这也算吃菜了。这有些朴实无华解裤裆了，就是很纯的香菇味。普罗旺斯烤时蔬，普罗旺斯烤茄子嘛，明明是老俄国地三鲜，差点土豆。普罗旺斯不法国吗？普罗旺斯不是在天津吗？叫佛罗伦萨。这个搁了一层什么呀？迷迭香，因为你的嘴角。我在找愧疚感。就它这个味道，我以前吃过，但是当时吃的是云南菜，同款味道，就很神奇。龙鲤鱼，龙鲤鱼有一首歌，什么歌 I'm lonely, lonely。每次听到这首歌，我想起来就是龙鲤鱼，这是吃菜了。完了，底下这个小，我应该就这个吧。吃了一整颗菜啊，家人们。我爱吃蔬菜，这是我刚才错认成烤蜗牛的那个近视嘛，很正常。头儿已经高中近视了，大家这个一定要注意用眼健康，不然容易当状元。培根的味道很浓烈，这是我很期待的红烩泥肠，但这是一个凉菜，浓郁的一个番茄味。你在广西没有吃过一个叫番茄炒鹅肉，在我们家那边，那还真没吃过，味道一样。我小时候就特别喜欢用那个番茄酱炒那个稻香村里头买那白色的小鸡肉泥肠，鸡肉泥肠里先往锅里先煎一下，炸出来那个跟那小鱿鱼，就是章鱼哥似的那个，要贴成章鱼的样子嘛。没有错，这叫什么沙拉？华道夫啊，对，每次一想华容道沙拉，那三国在俄国也是很火的，对，很有层次感。桂花糯米藕啊。这个才是口感绵密，很有层次感。这糯米藕有一股红枣味儿。我刚想表扬一下没有糊。我高中的时候吧，有一种沧州金丝小枣，突然在我们那边特别流行，就做成了蜜饯的，当时那个籽儿都给去了，我去，那吃的真爽啊！就那种是最好吃的，日本鸡卷儿，给那肉卷成卷儿是吧？好，谢谢你，谢谢。这鸡卷儿有一种什么感觉？没有骨头。看吧，炸物拼盘，炸猪排，这是避风塘鸡翅，这是香酥鸭。之前在北京吃过一个山西饭馆，他做香酥鸭的。光有猪排没有饭，今天真的有些遗憾。白嘴吃也能干，开面，猪排还是不错的。我看有没有米饭，还是吃上了呗？怎么样？开始吧。等会儿，啊，我懂头师傅，我再来一盘。我以为这是一盘，我再来一盘。给外边精选三文鱼，还可以吧？这个还行，这个更大。乐货头师傅，我得折在一起。你兄弟，我再往前推一推，不然我感觉我可能要撒裤。啊，你的感觉是对的。北京孩子要面，来给头师傅也来点。哇，可以，这摆盘整的，不愧是特级厨师。那红烩汁儿交给属于白肉的时候到了。我靠，为什么你这个肉那么多？这不是我拿的啊，这是我拿的，这跟我没有关系，白肉。
来吧，家人们，有没有想吃的？扣个1。这我已经上了折门的最高境界了，老印度咖喱饭和俄罗斯的碰撞。可以，有点水平，味道很复合啊，相得益彰。这都不是相得1张啊，相得2张了，这差不多，3张都有可能。鸡翅我尝了，吃完可会疯的，因为这是避风塘。疯了！你不应该是，不是你应该是。我晒干了沉默。最近什么最火？对了，有一首歌最火，叫什么歌来？哎呦我靠！我什么时候选的？这首歌最火。这牛肉是真不错，牛肉拌饭吃。我看这块还是很多老爷爷老奶奶比较多这块。这地儿很多年了吗？我妈应该第一次吃西餐就是在这儿，但我第一次吃西餐不是，是在麦当劳。挂了吧。我什么都没说，我这个眼神。哦，留下了我的吻痕，不是留下了我的唇印。你写个电话号码。我靠！是。好漂亮的大牛排。这什么调料？这个盐和黑胡椒，但是没洗，不敢倒。哎，这有什么不敢？盐。我吃。哦，就刚烤出来是不是？不然你以为我为啥不吃？肉得醒，吃出来就是这种热乎劲儿。原来以为要下期才能吃上芡，没。这是白虎的咬痕，咬的真工整啊！还行吧，就手术刀一样的这个。哦，谢谢。我们都是一块吃的，所以必须晾一晾。不用怕，那你觉得烫的时候？我也是一块吃。你拿手机拍一下。高考有人监考。怎么考上了高中门？我就想着，为什么我一直不说我的母校？是因为我不想给我的母校抹黑。等你以后，对吧？假设大网红，对不对？到时候人家就该说了，白虎当年也不是那么的出彩，但是呢，现在也是非常有成就。教室的两边专门有一个空的位置，多媒体边上白虎故座。什么叫故座？以前的座位，你理解那意思叫遗座。头儿当年坐哪儿啊？我坐后边，因为高啊。我是高中开始坐后边，我初中还很矮，初中1.5米。哎，我初一的时候在班里那可是相当高的，结果3年了没怎么长。当时省钱去买球鞋了，营养没有跟上，脚的营养是跟上了。这脚还是因为我妈当时去雍和宫想着这不孩子测完骨龄测着1.85米，那脚再长大点，没准能到1.9米啊。哪有这么许愿？下次去我们家，我让我妈讲讲当时她的心路历程。能看出白虎很在意这个事儿，已经说5回了。好，谢谢。哦，谢谢。哇，话不多说，我们叫这是来，我吃个羊排。哎，我这要不说头，我咔4个拿起来就跟刷牙似的就吃完了。吃不了那么多，来，刚才就吃了。晾它一会儿，蘸点这面，来一口吧。什么样的羊排最好吃？不烫的羊排其实最香的，兄弟，就吃这个骨头上这小焦边贴着的那层筋膜。把这个盘子吃了。今天请我吃三文鱼都没吃到刺儿。这又是什么时候弄的呀？这不这歌很火吗？这个歌一直都火，我要柔情版的。可以安排。吃俄餐怎么能不吃老北京烤鸭呢？必须整点鸭皮，蘸点鸭酱，来一点黄瓜就行，主要来点葱。哇，白虎是不是长背了？突然黑了，你们觉得呢？可见天幕，当时买车没选装这个。你需要那玩意儿吗？平时你也不抬头啊。是啊，将一个地道吃法。吃的是春饼，有没有那种taco的感觉？我一时找不到对标的这个产品。可以发明这个开店。
不小心被下颌线拉破了。仅次于监考。那这么说，穿白大褂、戴上厨师帽的师傅是监考老师？崩溃了，我真的崩溃了。水不够喝吧？我再给你拿2盒。就吃播吧，然后平时练一练。我平时不怎么锻炼，就他练得特别勤。叫什么假谦虚是吧？非赛季，非赛季。对，我现在准备想办法，看看能不能把这个训练给抓回来。中国健美有希望了。头如果没有练，就已经这么大了，我都不敢想象。你这要是练怎么练？你不要夸张成没有练，这个就，我觉得我练多了跟练少了是效果一样，你知道吗？你说这多气人呢！我白肉练得多就长得多，力量也大，白肉力量比我还大。我觉得我可能长得慢，跟有氧做的有点多也有点关系。我从来不动游泳，主要是我还想着有朝一日膝盖还能复出，再打篮球。别看我外表看个儿还挺大，走2步我就喘，是不是？这是北京有句古话，说你胖你就喘。哎呀，吃吧。哎呦，完了，蘸芥末上了。上回我刚吃这羊排。这你不吃了是吧？我不是，小甜品收尾。哎呦，有馅儿。来口小泡芙，口感绵密，很有层次感。这是抹茶酸奶布丁。我之前从来没有试过把抹茶跟酸奶搁一起，回家我就拿我们家那抹茶粉跟酸奶试一试。这是啥？燕麦慕斯，也是把燕麦当成主食了，升糖比较慢。收库拉的。这是巧克力慕斯吗？哇，不是收口拉的，这咖啡拉的苦咖啡。思念的滋味，就像一杯苦咖啡。这是我小时候最想吃的，像那个小奶酪蛋糕。这也像蛋挞，不能说跟芝士完全没有关系。那它一点关系没有。椰丝什么什么什么蛋糕，上面是白巧克力。这个蛋糕椰香味特别重。吃完这个白巧克力，感觉都开始会后手传球了。这就需要一些 NBA 的知识背景，才能理解到白手这个梗。最近白手不是在那 NBA 兼职吗？马刺队主教练。低调。尽量通过我的努力，让马刺再拿下今年的总冠军吧。你说我在马刺当主教练，头师傅非得去尼克斯当球员。尼克斯的那个大头，身高跟头师傅一模一样，头型甚至都一样。哎呀，再来点三文鱼。我这三文鱼，我跟你说，我这吃一回，我好几个月不吃。头是蟒蛇呀，他是怎么把椰子味做那么重的？多喝点。走，打 snack， 你这还吃吗？我吃了啊。吃了一整块那个瓦萨比。哎呀，吃完了。哎呀，盘子也吃了。哎，咱们就消费336，有机会带你吃一次地道的俄餐。去俄罗斯啊？有点拔下来。卷舌大概就是这么个意思。你觉得这是不是不锈钢？哎呀，不用了，不用了，不用了，谢谢。没有别的意思。太客气了，谢谢你，太有面了，白吧？这是外国旅行团，这真有点历史啊。这得70多年了，这边还有老照片呢。来时不好走，走时也不好走，没有360，白我就栽这儿了，就差那么5厘米。只差一點點，即可以再這你也能接上啊？臨出去你都得。為了讓你放慢車速嘛，省得開太快。白師傅以學校為榮。人家比咱们都快，被这个阿姨狠狠超越。超，这箱子我要买一个，真的不错。哎，你开那么快有什么用？又被超了。那